每天早上8点起床到公司上班，下班回家后坐在电脑前刷着影片，滑着手机，总想着再滑一下，再滑一下。不知不觉地到了半夜12点，才不甘愿地去洗澡睡觉，然后隔天再拖着仍然疲惫的身体去上班，一天又一天，又一天又一天，每晚都带着疲劳坠入梦乡，每天都做着一样的梦，每次都因为各种原因打退堂鼓，忘记自己为何而活，忘记自己为何工作，忘记自己何吃何睡何起床，痛恨自己不作为，痛恨自己的无病呻吟，然后睡一觉，起床去上班。